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这个礼拜呢，我们要介绍推荐给大家的这首歌是杨哲演唱的《秀情》哦，真好听。来，咱来看谱。这首歌作词作曲呢是吴范先生，这是一首 F 大调4拍子的歌曲，也速度呢1分钟64拍啊。来，我们看第一个音在哪里？啦啦啦，1、2、3、4。啦西哆瑞咪，嗦嗦嗦嗦嗦啦嗦咪咪，瑞哆瑞瑞咪瑞哆瑞，哆瑞嗦嗦嗦咪瑞咪，2来从头，啦西哆瑞咪，嗦嗦嗦嗦嗦啦嗦咪咪，瑞哆瑞瑞咪瑞哆咪瑞哆瑞，来从这里来击拐来击拐。瑞哆瑞瑞咪瑞哆瑞，哆瑞嗦嗦嗦咪瑞咪，2来，我们唱歌词来，先唱前面的2句，无需要解释，无需要冤切，对，无需要解释，无需要，无这里有转音哦，无需要冤切，无需要解释。无需要弯车，这个后面的这个弯要弯好多下哈，请要注意哈。来，1、2、3、4，无需要解释，无需要弯车，瑞哆瑞瑞咪瑞哆瑞，哆瑞嗦嗦嗦咪瑞咪，2再一次来，击怪主记来。瑞哆瑞瑞咪瑞哆瑞，太贵凄美呢，要跟大家说明一下，这一拍呢哈，咪瑞哆呢哈，咪瑞哆瑞，咪瑞哆瑞，咪跟哆要短啊，中间这个瑞比较长，我叫它2头短，中间长。咪瑞啊要快一点啊，但是这个瑞呢拉长一点点，然后再哆一下下啊，瑞瑞咪瑞哆瑞。好，我们看歌词来。奇怪自己太过凄美，奇怪自己太过凄美，才会对路慢长深刻，才会对路慢长深刻。慢长深，深大家读一下，深，对，深是个闭口音。你读完的时阵呢，上下嘴唇是合起来，是闭着的哈。啊，这个呢，啊，有呢，无需要解释。无需要弯车，奇怪家己太过凄美，后面都是的音哦，请要拉长尾音的时候，要把这个尾音这个后韵呢哈表达出来哈。来，我们继续来，才会哈，才会慢对路慢长深刻过来呢。唔免你来行，唔免你来背来，我们看，啦西哆瑞咪，嗦嗦嗦嗦嗦啦嗦咪，跟前面的这一句呢哈有异曲同工，但是一点点不一样。唔免你来背啊，这个就没有伊个弯较侪音啦哈，这来较少音哈，这些歌词嘛无共款，但是节奏共款哈。啦西哆瑞咪，嗦嗦嗦嗦嗦啦嗦咪，唔免你来行，唔免你来背，唔免你来行，唔免你来背，瑞哆瑞瑞咪瑞哆咪瑞，瑞哆瑞咪嗦哆西啦啦，瑞哆瑞瑞咪瑞哆瑞咪咪瑞，瑞哆瑞咪嗦哆西啦啦，听过的心都过火，换来真心比出卖。听过的心都过火，换来真心比出卖啊！听过的心闭口哈，换来真心嘛是闭口哈，而且后边的后韵呢都是会袂啊，都是 a 哈。来，
毋免你来行来，毋免你来行，毋免你来陪，听过的心都过火，换来真心比出卖。1、2、3、4，1、2是这个咩呢？延长啊，3、4呢是停，是想休息。我们唱到这里，看到2条线，主歌唱完了，对，来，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，再来接续副歌来。1、2，这个前面这一句还记得吗？无需要解说，有没有？好，来，1、2、3、4。无需要解说，无需要冤切，只怪自己太过自媚，才会对路慢长深刻。毋免你来行，毋免你来陪，听过的心都过火，换来真心比出卖。3、4，停，啦啦啦，西哆西啦，西啦嗦咪瑞咪，2，再一次来。啦啦啦，西哆西啦，西啦嗦咪瑞咪，2。昨天有同学问我为什么我要一下，同学，因为呢第10小节的第1拍前半拍要怎样？对，要休息嘛，休息呢我们就不唱，所以我就一下前半拍我一下，大家唱什么？后半拍的是我太戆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，无路用。这个呢，无路用是一个3连音，但是第一个收呢，我们要唱无，后面的2个音呢，我们要唱路。好，来，是我太戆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。还有呢，也是无路用，这是一个有附点的地方哦，不是也是无路用，不是不是平均的哈，不是半拍子，也是无路用。瑞咪发咪瑞，哆西拉西，哆西拉西跟刚刚这个太极北是怎么样？一样，2头短中间长哈，哆西拉西，哆西拉西，哆西拉西，来，我们看瑞来。瑞咪发咪瑞，哆西拉西，哆也是有附点，请要注意，而且它还有转音哦，转音要带进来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从是我太戆太小情来接后面的歌词，好来，是我太戆太小情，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，来。是我太戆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。2，失意的雨路袂停，只有心头用。再一次来，2、3、4。是我太戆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。2，是伊的雨路袂停，只有心头用。啦啦啦，西哆西啦，瑞西啦嗦啦，你的这无情，又跟前面一样了哈，这是个2头短中间长的拍哦。你的这无情，你的有附点哦，请要注意的。啦啦啦，西哆西啦，瑞西啦嗦啦。有缘不愿来相信你的这无情，发嗦啦嗦发，啦哆西西，西啦嗦西啦。1、2、3、4，这个 Zim 呢哈，这位演唱的了，杨哲先生唱了8拍了哈。如果我们气不够，我们就赶快停，千万不要硬盯免得反而暴露缺点哦。来，我们来看来，你的这无情，哆发这个第16小节，
发发发嗦啦嗦发，拉哆西西，西啦嗦西啦，不如咱吟吟吟，不要马上就吟，你会要一直哎，这样唱起来就不好听了哈。吟拉长一点，再再收后面的这个才还在闭起来这样子哈，来。若无爱我免动情，予我希望，不如暂吟。2、3、4，好，唱到这里呢，要间奏12小节，然后呢反复，哎，这是反复记号的终点。那起点在哪里？找一下。在最前面有没有？所以第一次来，我把它缩小。第一次从头无需要改水唱到不如暂吟，接着呢不如暂吟有8拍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要间奏12小节，然后就要反复又从无需要改水来唱到第17小节呢，不如暂，然后我们要跳高帽子2。这个第21小节吟有8拍，唱完了之后呢，间奏2小节，接哪里？乘3呢就是副歌，副歌在哪里？第10小节，是我太讲太小情，又唱到不如暂，请看第18小节，1跟3都要唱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，所以这首歌呢，我们看呢全曲演唱2遍半从头到不如暂吟各唱2遍，再接副歌1遍这样子就结束了。好，刚刚第1遍我们已经唱完了，我们来唱后面的1遍半，来从哪里？无需要改水，有没有？来，我看一下，都无需要改水，来，1、2、3、4。无需要改水，无需要怨切，只怪自己太过自媚，才会对路慢长深刻。毋免你来行，毋免你来陪，听过心都过火，换来真心比出卖。3、4，是我太讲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。失意的雨路袂停，只有心头硬。有愿毋愿来相信你的这无情？若无爱我免动情，予我希望，不如暂吟。1、2、3、4，2、2、3、4。是我太讲太小情，也是无路用。失意的雨路袂停，只有心头硬。有愿毋愿来相信你的这无情？若无爱我免动情，予我希望，不如暂吟。停。这样呢，这首歌2遍半就介绍完了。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杨哲演唱的《秀情》。这首歌真好听哈，大家紧来去 YouTube 哈，这个搜寻一下哈，这个杨哲先生的 MV 来欣赏一下哈，真的值回票价的好听了哈。您喜欢岳云推荐给大家的好听的歌曲吗？欢迎到 YouTube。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频道来给岳云订阅、按赞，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哈。您的支持就是我努力最大的动力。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